对于3月14日18时有父亲要求母亲及儿子在街上花跪情形，本分局接获报案及到现场了解，经了解是因为母亲未亲自到学校接送小孩，而让导护志工直接将小孩送到家一事而起争执。本案对于家长有不当管教情形，本分局及时介入处理，但因为母亲表示不愿意对于本案提出保护令，民警除当场告诫其父亲不当管教行为之外，并依法实情通报家访中心处理。本分局并与校方及杨姓母亲尽力联系窗口，遇有不当管教情况，警方将第一时间依职权处理。本分局同时呼吁，对于子女管教行为，应以适当方式，勿过度情绪化。若有暴力行为发生，警方将依法及时处理。